西红柿啊，相信很多人呢都知道，它是一种呢美味的水果，而且又是一种蔬菜。但是呢，今天我教大家如何用不一样的方法来种植西红柿。至于是怎么种植呢？克隆西红柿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？但是怎么操作呢？我就教大家。先选取一颗呢比较好看的西红柿苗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西红柿苗啊，在那个底部那里啊，长出细细的细根来了。然后拿上刀片把它切断，在切的时候啊，尽量把它切到那个长出那个根芽的那个部分那里，然后把它放进我们准备好的水杯里面。这水杯呢，我们可以放上一点生根粉，这样呢有助于它生根发芽，当然呢你也可以不用放。然后呢我们就把它放置到一边，等待它生根发芽，看看效果如何。所谓的克隆，无非就是从原先的原有的基础那里，然后把它直接移接出来，然后把它种成一盆新的植物，这就是克隆。能不能生长呢？我们数天后再看。经过大概两周的时间啊，你看我们这个西红柿呢已经长出很多根芽出来了，它也成功的从原有的西红柿克隆出来了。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准备一个花盆，我们尽量呢用这些肥沃又疏松的泥土来种植，然后把它挖好坑，我们开始种这个克隆西红柿。挖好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把它种上吧。在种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把这个根部啊给全部种到，尽量不要把它露天。然后我们再拿上一个小木条把它定位一下，那个西红柿苗因为它长得太柔软了，尽量的把它定位。搞好之后呢，我们给它淋上水，一盆简单又容易的克隆西红柿就做好了。不知道大家学会了没有，也欢迎大家在下方给我们留言评论。每天分享视频，希望能帮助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